好，来，所有姐姐们听啊，我们的手呢，一手为单，这个叫做单托掌，明白吗？单的意思就是单手的意思，单托啊，胳膊肘打开啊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右手是我们的旁边的，叫做我们的顺风旗啊。那么顺风旗单一的舞姿的时候，它可以是指跟指尖，就这个手，很多姐姐就会有疑问，它到底是朝上还是朝前？在舞姿当中，在舞蹈当中，它的手指跟指尖是通过我们的斜上方的，明白吗？哎，在你跳的时候，因为舞姿它要保存我们的圆，所以我们的右手指尖是朝上的，然后左手呢是单托掌，但这个手呢，它其实是朝。我想问一下姐姐们，你们在做右手的时，你们的手指尖它是朝正上还是朝斜上？可以打出来吗？告诉一下陈爽老师啊。哎，对，朝斜上就是对的，朝正上是不对的啊。所以，亲爱的姐姐们，这个手啊，不要这样压腕，明白吗？不要这样压，不要去压你的胳膊，不要去压你的手腕啊。正上，刚刚有位姐姐，正上是不对的啊，正上说明折腕了，指跟指尖出去啊，手打开啊，就在这个位置上，把手推开，明白了吗 ？OK， 在斜上是对的。好，然后手背手到这儿来。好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一个小背手它的一个衔接的秘密啊。就你的手在这之后，亲爱的姐姐们，看传老师，手打开，回到我们的斜下45度这个位置上，你直接在这个基础上，直接把你的小臂回来就可以了，明白了吗？在做的时候，大家不需要把你的手这样子完全放松，它很容易没有形，而你的手指跟指尖在这儿推出去之后，哎，我们的手把手背回来，能听懂吗？好，再来一次，指跟指尖往远到这个位置上，直接小臂要学会折，胳膊肘它要留住。好，我们的反面啊，预备走，手腕指跟指尖，首先所有姐姐们记住，手心要往上翻一下，做顺风旗的时候，把手心翻一下，手心翻一下，哎，拉开，提住。走，指跟指尖，明白了没有？好，手往远，在这个基础上看，直接回你的小臂，这是规范动作啊。所以大家不要跳的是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把手一牵啊，这样子的手顺风旗就是不对的啊。那么我们的斜托掌也是一样的，一个是斜上45，一个手是旁边，把手胳膊肘打开就好了。哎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手的动作，手伸长，感觉你的腋下无限的伸长，很好。那么在做的时候，刚刚常老师说加入到身体，比如说我们踏右脚的时候啊，那它是用到了我们的身体的是子午相，身体呢是对于我们的8点啊，肚子呢是对于我们的1点钟，然后呢身体做到一个旁提啊，身体尽量的往回拧一点点啊，它会有一个子午相的感觉，拧回来，听懂了吗？啊，好，然后收回来。反面的时候，踏左脚的时候，看传老师不要7、8也是一样的，往回拧啊。记住，一定要记住，左边的肋往上撑，这边的肋往上撑，右边的肋往下，眼睛看出去就好了，千万不要把这边的腰塌了。好 ，OK。那么今天我讲的所有的手位，在这个组合当中啊，昨天和今天就给大家讲完了。大家听懂的姐姐打一个520，我们再跳一遍这个组合，可以吗？好不好？OK， 再跳一遍这个组合。让大家加深一下我们的这个手位的印象，你不要乱跳啊，这个手不要撑，不要往远啊，好不好？哎，好的 ，OK， 好的，小樱桃姐姐，好的，卡赞，我看一下啊，都有哪些姐姐啊？如果有新同学的话，可以打个新字跟川老师认识一下，因为这是新号啊，然后我也记住大家的名字。对了，好，是兰花掌吗？这个叫兰花，不叫兰花春，叫兰花掌。手型叫兰花掌啊，手心都为兰花掌啊，一定要记住川老师讲的，第一个是手腕的相对，指跟指尖推出去啊。好 ，OK， 好 ，OK， 妹弟姐姐收到，妹弟姐姐不卡了吧？好，妹妹帮我把音乐再放一遍，我们的这个组合叫做刚刚的这个对，英语小镇，准备啊，好，准备，1、2、3、4，下提按，手心向上，承肩，哎，后背保持直立，左手1、2、3，提
手往远推，手心沉肩。好，斜下45度移位手，往远，指根指尖往前手再斜下45度，欢迎图图姐姐走，肘腕指根指尖对了，手的圆臂走手的双托掌，指根指尖往远推，提手左头45度就好了。吐气，再来一次，准备力打指尖，手指尖往远伸对了，慢慢的回来，注意手的高度，姐姐们，刚刚川川老师讲过，我们的手回来时，小臂在这就回来啦。对啦，手我们的双托掌，指根指尖往远，手是一个鹅蛋形鹅蛋1 2，好，听声音，延展，对，沉，手指尖的方向记住不要折弯，由肘腕指根指尖往远，眼睛看8点，沉肩，感觉右肋拉起来，姐姐们，手是走的圆弧形想要跳好古典舞，我们的手的手位特别重要。在做动作时，姐姐们一定不要起肩我们零基础同学跳舞是特别喜欢耸肩的，明白没有你耸肩就会不好看，所以把肩膀放下来，让我们的体态更加的优美，很好。手回来，再来肋，手心手腕指根指尖拎，对了，手往远，再来踏左脚，1 2 3，月下打开，5 6 7，再来踏右，3 4，手往远，再来踏左，1 2 3 4，收回，很好，再来准备踏右脚，眼睛慢慢的往远看形指神不直，眼神往远传达。好的，来准备记住传老师说的，手心往远松弛，指根指尖要延伸。